顺子，老二，这顺子有点大呀。大又怎样？我拆开我也要压上它。压死！老二，厉害呀！老二，你说，哼，看你还敢不敢抢地主？哎呦我的妈！你说，来，再给你来个连队。哇哦！老二，你这牌都送到我门口来了，管上。你别笑。老二，这什么这呀？我这个牌能打到现在已经够好了。老三，你戳。一个八，一个圈。我来个 K， 爆双。大王，大王，我不要。我也不要。一个九，一个尖。要不起。啊，你手里没小王吗？小王，哎呦我的妈！老二，老三竟然把王炸给拆了。我也没瞎，你能管得上吗？我必须能管得上呀。我炸。可以呀，还留了一手啊。老二，我送你走啊。对三。不要。什么？你不要？对尖没啦。没想到倒过来给老三做了嫁衣。西瓜视频。